本期拆台本田 CBR 300R 发动机，新上市的本田 CL 300也是这款发动机，还有那个 CM 300都是一样的啊。这个拆机视频之前也是有发过，来看一下这个胀紧器，之前有冲锋250 SR 胀紧器坏的，就可以用它。这个胀紧器的力值、弹簧力值比本田190的要大一些，虽然说它们都通用。看一下凸轮轴没啥磨损，进气凸轮和排气凸轮只有一个凸台。看一下这个摇臂是不是跟上一期拆的那个龙芯开宇500的摇臂，你看是不是一样的？对咱视频感兴趣的老铁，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这个发动机呢，不是陶瓷缸，也不是锻造活塞，气门没事。看一下缸体，看一下这个缸体的排气侧没有拉伤，进气侧却拉得很严重。这种情况都是暴力驾驶、进气侧高温导致的。如果说是机油问题，它这两侧都会拉伤，这个活塞也得换了。活塞也是进气侧拉得严重。曲轴没事就不用大拆了，换上这个锻造的活塞